这真的是宿舍吗？我怎么看到了一群放假回家想办法闯祸的大学生？我们的宿舍刚开播，笑点就过于密集了。开头何老师的精神状态好像在演我。下班喽，下班喽！这个班还想不想上？不是啦！这是吃了多少个打工人才能说出来的话。王星月和丁晨曦打台球，像极了两个幼儿园小朋友。丁晨曦小嘴巴一张就是胡说。我的师傅是丁俊晖啊。接着王星月也不甘示弱，我只能说我就是大鲨鱼了，奥沙利文。啊，真的假的？对，在网上看他的视频算吗？算。你们两个最多3岁，不能再多了。这边台球打得热火朝天，而另一边画风截然相反，像是进入到了另一个世界。4个人4个姿势，但都在重复同一个动作：躺着刷手机，坐着刷手机，靠着刷手机。这班味儿简直不要太重了，都快熏着屏幕前的我了。谭健次化身眼镜烧烤店老板，这熟练的动作一看就很地道。地道的地道的道，地地道道地地道道。辛苦了，唐总。不是，谁家烧烤店老板戴个眼镜长个领子啊？还有这领口的位置，大哥不愧是大哥，一点不见外。谁家粉丝吃这么好？之后杨迪给大家分烤串，不愧是老喜剧人了，一开口就是梗啊！天哪，快谁吃？小心前面有根香啊！高瀚宇贡献名场面，谢主公。吃双皮奶，大哥张口就来。我昨天晚上磨的那个豆，磨出了豆浆。哎呦，桂花也是今天现在去摘的啊，我去摘的。这些水果你吃呀？水果老家种的，老家果园好丰富。敖瑞鹏变烧烤刺客，上一秒还在烤串，下一秒就去干杯了，只留下无人看过的鱿鱼。等他想起来的时候，鱿鱼都快烧成干了。谁为鱿鱼发声？更好笑的是，高瀚宇路过时闭眼夸：“哇塞，专业的。”等看清楚鱿鱼的惨状之后，瞟了一眼小敖，又默默走开了。没眼看，没眼看，我们这儿可不流行吃黢黑的鱿鱼。于是小敖灵机一动，开启了他的邪恶鱿鱼计划，狂撒黑胡椒。鱿鱼，我宁愿烂在海里。就这样，邪恶鱿鱼被端上了桌。邪恶栀子花大战邪恶鱿鱼。上一秒看起来很有食欲。下一秒一吃一个不吱声。想我何老师连豆角都夸出来了，这个却无话可说。何老师脑子里过了很多词，最后说了句：“鹏鹏，我第一次吃你做的东西啊，很高兴认识你。”敖瑞鹏不语，只是一味的狂炫，管他生的熟的，全给他吃到胃里。高瀚宇像那种上课听不进去、调皮捣蛋的学生，写人生曲线环节，别人都在那儿安安静静写，高瀚宇一嗓子直接给我送走了。用实力演绎，孩子静悄悄，肯定在作妖。好听是好听，就是有点费耳朵。给小丁下了1秒800个表情，敖瑞鹏直接灵魂出窍。高瀚宇不白在武哈混啊，这死出跟邓超一毛一样。之后唱歌环节，谭健次一句，也是个 KTV 环节。杨迪立马起身，假装打车要走。东门，东门，东门。凌真开演，直接来了一个 KTV 散场模仿秀。泽林和敖瑞鹏打不过就加入。走了吗？走。手机呢？我手机呢？我手机呢？手机呢？衣服啊，衣服，衣服。后边的敖瑞鹏唱歌环节，小敖认认真真唱歌，镜头一转，杨迪、泽林、高瀚宇3个人扛着沙发垫子就开始转圈。杨迪更是新创了舞姿，哥几个看起来没少喝啊。直播节目环节，谭健次忘记直播，投喂自己半小时，别人的名利场，谭健次的大食堂，吃嗨了还不忘和何老师碰个杯，结果发现还是他的号在直播。吴泽林更是松弛的没边了，是真想回家了。刚上车就兴奋的像个马喽。我们要去干什么啦，朋友们？后边吃饭时，何老师让他 real 一点 ，real 一点。吴泽林，你 real 一点。我是不是现在应该再去做一做饭？泽林大手一挥，好，赶紧做。赶紧！你有点太热哟，那太过分了。他说别聊了，赶紧的吧。这个我是看不下去了，这种。让你 real 没让你这么 real 啊！后边下趴音乐被触发，音乐一响，泽林名震其手，自动解锁舞姿，看着小杨扭的，之后更是沉浸在自己的舞蹈里，不知天地为何物了。在这个综艺里，每个人都很松弛，没有刻意的剧本，全都是熟人局的默契。你们这个宿舍换我住2天好吗？